退休大爷有个大胆的想法，他背着老伴取走养老金，一口气买下了8000美刀的彩票，没想到开奖后竟然足足赚了15000。而等这笔意外之财到手，老白却不敢告诉家人，只能背地里将钱拿出，悄悄藏进了孙女的爆米花里。可是第二天，孩子吵着闹着非要吃爆米花，老白只好将私房钱转移后再重新还给孙女儿。然而当天晚上孩子就拉稀腹泻，妻子猜到了是老白干的好事，又偷偷给他吃垃圾食品。 Something you want to tell me? What? The pantry. I'm playing the lottery. I'm winning. 满金没有想到竟然还有意外收获，老白也不得不向妻子坦白，他这并不是仅凭运气，而是找到了一个稳赚不赔的方法。Wow. 老白原本就对数字极其敏感，他偶然间发现一款新彩票计算规则似乎存在漏洞，老白随即掏出餐巾纸，经过一系列的推算，最终他得出一个结论，只要购买足够数量的彩票，中奖的概率将大大提升，完全可以实现稳赚不赔。但自己这样做的目的并不是为了赚钱，而是想证明他的判断没有出错。老白本以为自己的出发点是愚蠢且冒险的，所以才一直不敢告诉老伴，但毕竟丈夫是合法赚到的快钱，马基又怎会责怪他呢？ Let's be a little stupid. Huh? We got married when we were 17, so we know how to do it. Oh, that's true. 退休的生活太过寡淡，不如趁着这个机会疯狂一把。他们做梦也没有想到，就是这个决定将改变整个小镇的未来。可当二人来到店里，才得知彩票在这里卖的并不好，网点已经全都被撤销了。他们要是想玩，就必须得去隔壁州。出师不利的二人非常沮丧，他们驱车几个小时，终于找到了一家有机器的便利店。二人一开口就要8000张，可把店长给吓坏了，以为二老师在开玩笑。直到老白把钞票拍在桌上，店长才终于相信。不过8000张彩票得打7-8个小时，他还要工作，可没有时间帮他们打。于是两人一直打印到晚上，才找了家汽车旅馆休息。电视上也公布了本周的中奖号码，接下来的任务就是在满桌的彩票中找出中奖的部分。第二天，他们终于理清了所有的彩票。 So we bet 16,000, which means we made $21,043. 老白怀着抢银行般忐忑的心情，成功兑换到了奖金。可是工作人员竟没有一丝的怀疑，只说了句恭喜就让他离开了。他们不敢相信赚钱竟如此容易。回到小镇以后，玛姬拉着丈夫谈心，她觉得不应该这么自私。上天既然让他们发现了这个方法，也就一定赋予了他们一些使命。她决定开个公司，带着乡亲们入股。 Well, you said the more we bet, the better the odds. 这个想法让老白耳目一新，他仿佛瞬间就找到了人生目标。第二天，老白将想法告知了朋友们，只要500美金就能成为初始股东。由于他的人品一向很好，很快就得到了大伙的支持。没有现钱的还选择了用摩托车抵押。他们带着朋友们的信任，开始公司成立的第一次行动。 We are betting 40,000. You guys drug dealers? No, we're professional lottery players. 这回需要更长的打印时间，可是店长刚刚和妻子闹离婚，晚上还得找兄弟们喝酒消愁。按规定，他不能让顾客单独待在店里。老白灵机一动， What if we weren't customers? 他掏出孙女儿画的公司 logo， 邀请店长一起合作。成为搭档后，自然就不算顾客了。店长被深深的吸引住，十分的看好这个项目，还激动的和兄弟们分享着，抓住这个机会一定会飞黄腾达的。没过多久，他们就又多了2名股东。经过2天的打印，二人已经精疲力尽。晚上，老白记好开奖号码，就准备买点咖啡，开始整理彩票。可妻子却提议明早再弄也不迟。老夫老妻的一个眼神对视，就读懂了对方的意思。一个简单的拥吻，就让他们的晚年生活重新充满激情。直到天亮，一阵急促的敲门声打断了二人的甜蜜。店长已经得知了店里的中奖金额， Windfall tickets won $82,000. How many did you sell at your store? Just yours, plus 6 more to me, but those didn't win. We doubled. 翻倍的喜悦让三人情不自禁地相拥在一起。乡亲们也得知了消息，也同样激动的手舞足蹈。为了感谢夫妻二人，他们开始着手准备一个惊喜。而老白也考虑得很全面，他将之前所有的废票全都收集了起来，防止以后有人审查。经过几个月的运转，他们手里已经积累了不少的资金。但是老白一次最多只投60万，一是打印和整理彩票需要好几天的时间，另一方面是他坚信这个行为一定会出现人为的变数。We discovered a flaw, but by using it, we've introduced a variable that changes it.
And we don't know how long this game is going to last. 为了让二人节约些时间，店长又申请了一台彩票机，但彩票商规定一个门店只能拥有一台，所以新的这个在朋友的披萨店里，这样二老就不得不分开工作。不过老白总是提前搞完，多留些时间过来陪妻子。这天正好是二人的结婚纪念日，他特意藏了瓶好酒放在冰柜里面，他们喝了香槟，又伴随着最爱的音乐跳起舞来。二人正享受着这难得的美好时光，可是两个小青年却打破了这一切。You guys are the other group. we thought it was gonna be like a crime syndicate or something. 原来二人是哈佛的大学生，也同样发现了这个漏洞。两个团队同时竞争只会互相伤害，于是想来拉拢二老。与其每周都花时间在这儿打印，倒不如把钱投资给自己。他手下有一大群同学，买的效率高多了。You'll get a cut without having to do anything. You won't even have to leave your rocking chairs. 小伙觉得二老只是为了赚钱，肯定会答应自己的提议，没想到竟直接遭到了老白的驱赶。他可不想纪念日被两个小年轻打扰，小伙心里很是不爽。临走前还用概率学里的二项分布嘲讽对方太过天真，可这臭小子当老白的面炫耀，无异于在关公面前耍大刀。老白霸气的用数学回怼，让两个哈佛学子丢尽了颜面。而通过夫妻俩的努力，乡亲们也是过上了全新的生活。邻居终于有钱，和妻子开了家甜品店，好友也换上了梦寐以求的作家。就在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时，小伙再次找到了老白。不过这次他不是来谈合作的，而是要求两人退出游戏。 We hacked into the state lottery to find where you were betting. You don't think that we can hack into your accounts? Won't be hard. Why are you doing this? 小伙坦白了自己是个不择手段的人，如果不怕一夜回到解放前，就和他继续对抗吧。面对小伙赤裸裸的威胁，老白也是气红了双眼。可是想到乡亲们如今拥有的一切，他最终还是召集了大家，宣布要彻底停止这个游戏。老伙计们虽然感到十分惋惜，但还是尊重他做出的决定。老白心里也非常委屈，独自站在屋檐下躲雨。儿子看穿了老爸的真实想法，他绝对不甘心就这样败给几个学生，而自己也从来没有见到过老爸能如此投入地做这么一件事情。And then you finally took your shot and you brought us all with you. You know what you did? You made our little town feel big. That's why they're all in there. That's why I was in there. 忘记买彩票的这2天，老白的心情一直都很低落。妻子不忍心看到丈夫这样难受下去，便鼓励他做出正确的决定。 But binomial distribution doesn't consider the third factor. That as long as you and I have each other, we're not afraid to be stupid. You're batshit crazy. 儿子回家看到门上的留言，打心底里为老爸高兴。老两口再次整装出发，好友见状也无比支持他的决定。怀揣着家人和朋友的期望，老白如今不再惧怕大人的威胁。而另一边，他们查到了老白并没有收手，小伙瞬间对上心头，恨不得立刻把对方撕碎。可现在所有的钱都已经投了进去，如果不采取其他的行动，这完全就是在给对方送钱。等冷静下来后，小伙还是有了主意。彩票的奖池是不公开的，他们可以黑进后台，等公共奖池达到100万时，再一口气买入100万的彩票。 But if we create a roll down when nobody expects it, we take it all. And where do we get $1 million? 好在小伙是个富二代，虽然他有骨气，不愿意找家里要钱，但是他老爸有一群富豪朋友，拿到资金的第一时间，他就分散同学们疯狂的买入彩票。 What happens if somebody wins the jackpot and we lose $1 million? 富二代明显已经陷进去了，他顾不了这么多，唯一害怕的只有被父亲发现自己在学校不务正业。而店长发现奖金池下落，第一时间就通知了老白。可是按照以往的自然售卖情况，根本就触及不到这个机制。老白猜到了，一定是小伙在大量购买，他气冲冲地赶往学校。第一次见到了他的所有对手，他原本挺佩服这些聪明的年轻人的，可到了这里，心里的佩服全都消失了，反倒是充满了失望。 I was always good with math, but it took a long time for me to figure people out. That matters. All these bright young people helping you get rich. How are you helping them? Guess you haven't run the math out on that, huh? 老白本以为小伙是个有能力的人，领导着一群有朝气的高材生，结果现在只看到个为一己私利而冲动的魔鬼。 I wish you all the best of luck. What? Just get back to counting. 富二代虽然这一次10拿9稳，但是他却失去了同学们的信任。既然学生们能触发机制，店长也提议咱们继续加入，可老白却拒绝了。他觉得故意去操控奖池，对所有的普通玩家都不公平。 He's right. It's not who we are. Well, this just sucks. The lottery isn't stopping us, but a bunch of college kids are? 好友无意间的一句话，让老白豁然开朗。他主动找到彩票商的总裁，讲出了对方规则上的漏洞，还提议在网站上公开奖池，这样就会让游戏更加公平。虽然2位老人在薅公司的羊毛，
但是他们有尺度的多次中奖，也在无形之中带动了彩票的销量。为维持双方互赢的状态，总裁也答应了他们的请求，还破例让便利店安装了2台机器，好让儿老多些共处的时光。而另一边，2个小年轻也发现了官方公开奖池，他们唯一的优势荡然无存。 We can't roll it down anymore. Shit. 这个必杀技不再奏效，富二代决定召集同学们重新使用老方法，可是如今没有任何人再愿意帮他。富二代彻底沦为了个孤独的人，只能独自实施自己的事业。而老白这边也是放缓了脚步，他把重心挪到陪伴儿子和孙女身上。可这天一个记者找上了门，想要采访他玩彩的事迹，女人这才了解到，他竟靠着买彩票帮助了全镇的乡亲们。记者想要发表这篇正能量的新闻，可主编却认为这没有槽点，让他把目标转向另一个大量兑奖的人。于是，一篇哈佛学子利用漏洞赢取100万横彩的新闻传遍了整个美国。当然，富二代的爸爸也得知了此事，他对儿子非常失望，送他到顶尖的学府学习，却竟干些品行不端的勾当。父亲命令他立刻退学回家，而所有人都知道了这个漏洞，这款彩票也将面临崩溃，不得不被下架。突然就无事可做的老白心里感到无尽的空虚，不过好友却来通知他，大伙给他准备的惊喜已经完全搞好了。原来小镇的居民都有一个共同的梦想，重建镇上的音乐广场，大家准备了一个盛大的派对。 How did you? We missed the final play. Oh, no, we did not. Yeah, everybody took a store, Dad, all across the state. 店长在得知会下架的第一时间就通知了乡亲们，大家还是圆满地完成了最后一次彩票的下注。不过后续的统计和兑奖的工作还是得交给老白来完成。Hey, Raj. I would help, but I can't count. All of us. And you brought this town back from the dead when nobody else could because you don't think we're just numbers. No, your family. 夫妻俩把小镇凝聚成了一个大家庭，大家伴随着音乐翩翩起舞。可老白却迫不及待地想去完成最后一次彩票的统计工作。老两口靠着这个彩票漏洞，总共赢得了2700万美元。影片改编自2003年密歇根州的真实事件。夫妻俩花了10年的时间，用赢得的奖金振兴家乡。片名中的生活阔绰，也不单单指钱财，而是超越物质的精神富足。真正的富有不在于拥有多少资源，而在于能否用这些资源创造出超越个人利益的价值。